现在给大家实操，当天就能解决便秘问题的推腹点穴术。来做这套手法以前，首先辩证是大肠堵了或小肠堵了，也就是大肠便秘或小肠便秘，或者是寒湿或者是热湿。这套手法一般操作时间大概15分钟左右。操作过后，再严重的便秘，当天就能排便。首先辩证是大肠堵了或者小肠堵了，先在肚脐两边找到天枢穴，天枢在肚脐两边2处的位置，用手按压。如果按压的情况下，这个地方特别疼，也就是这个地方有压疼，这就是大肠堵了。再一个，如果这个地方按压没有疼，它就是3天5天不排便，肚里面也不难受，它就是小肠堵了。再一个，如何便秘是寒湿或者热湿，只要堵都属于湿，只是有寒热之分。啥是寒湿？也就是说，无论是有压疼或者是没有压疼，它就是堵了。如果有压疼，也就是说是大肠堵了；没有压疼是小肠堵了。这个他平时如果感觉着2天不排便，肚里面就胀就疼，记住啊，他感觉着如果2天不排便，肚里面就胀就疼，这个是热湿。如果我3天5天甚至10天不排便，我也没有感觉，那也就是寒湿。再一个鉴别方法，这个鉴别不太好，可以看他的问他的便。如果大便是黄的，它就是热湿；大便是清的，它就是寒湿。如果是寒湿，我们用手法用艾灸效果就特别好。如果是热湿，我们只可用手法，不可用灸。一般寒湿在便秘中占80%以上。好，我们就开始现在做手法。第一个部位就是摩腹，呢，也就是用手掌心对住肚脐上面，另一手掌压在上面，正旋转一圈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们一圈大鱼际跟掌根用力，好像一个扣腕在上面旋转那个样子，掌心尽量不用力。这个是正旋转，多长时间？一般72圈以上，也就是2个36。为啥要正旋转？因为大肠是右升左降，所以按这个位置，按这个顺序进行旋转，对便秘效果是最好的。如果做反了，不但排不了便，反而会使便秘更严重。大家记住了啊！力度少用些力，以患者能忍受的程度。2个36圈啊，幅度要慢一点，不要太快啊。今天我是给大家演示，也就是说我做几下大家看到就行了。这个实操一定要在72圈以上啊。下面再做下一个动作，就是扣腹。打到扣腹，也就是说用扣腹有3把，第一把这个是肋骨角、肋骨眼下是第一把，这是一把，中间是一把，掐脊窝里面是一把。我们要做3把，3个动作咋做？前面的手指往前推，往下压，往前推，往下压，以后往后拔。再做这个动作，往前推，往下压，往后拔。这是前面的手指，后面的手指，后面2个大拇指，前面啊，往前推，往下压，往后拔。这是前面拔过来，后面2个手指呢还是往后压，往前推。后面手指往后压，往前推。每把要36个来回。来看一下，前面的手指往下压，往前推，往下压，往后拉；后面的手指往下压，往前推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在做的过程中，如发现肚子里面有包块、有硬物、有异常，我们就多做一会儿。这是第一把，要做36个来回。第2把在中间这个位置啊，尽量往下一点，看到带面位置啊，还是往前推，往下压，往后拔。后面呢，往下压，往前推。有的时候我的手指短，两面够不到他的肚子大咋办？我们先做一面，再做另一面啊，就这，先做这，假如他肚子大，往前推，往下压，往后拉。做完这边，或者再上那边再做这边。如果他的肚子小，你的手大，你可以一次做完啊。就是往前推，往下压，往后拉。这是后面往前推，往下压，往前推。力度要以患者能忍受的力度为准。我们这个手法主要是
让在腹部的各个脏腑之间的粘连被松开，增加蠕动。大家都知道，小肠在肚脐的一周，大肠在小肠的外围。我们这样子做，主要是做的小肠与大肠。无论小肠堵了、大肠堵了，做这个手法效果都特别好。一把的位置要做36个来回啊，最少是36个来回。好，这做完2把了，我们再做最后一把。最后一把，来掐窝，掐窝的位置还是往前推，往下压，往后拉。后面也是往下压，往前推。后面是往下压，往前推。做这个地方，不但能调整便秘，对一般的肾虚腰疼、各种腰疼效果也特别好。我们的肾撑可以做到，不但能松解各脏腑之间的粘连，还可以让腰大肌的痉挛给松解开。好，这个动作做完了，我们就做下一个动作，就是压推下腹。压推下腹，我在饭店的前面，手掌2个手掌放在肚脐的两边，肚脐两边第一个位置，也就是说，你看手掌两个手指放在肚脐的两边，第一个位置是往后拉啊，贴住皮肤往后拉，压到深层往前推，贴住皮肤往后拉，压到深层往前推。推到底部要停上1秒2秒，这个贴住皮肤往后拉，压到深层往前推，贴住皮肤往后拉，压到深层往前推。这个动作对便秘效果特别好，一般做上3、5次，犯人的肚子就会咕咕响，甚至就会放屁。这个动作要做到3分钟左右。贴住皮肤往后拉，压到深层往前推。贴住皮肤往后拉，压到深层往前推，压到底部之间，我们要少停1秒2秒。在做这个动作之间，一般做下来以后，肚子就会咕咕响，外边有放屁的感觉。好，这个手法做完了，我们现在开始延按中脘、外缘天枢。中脘的位置在肚脐与上面剑突的中间位置。延按多少次？延按100圈左右。这个正旋转一会儿，不旋转一会儿就行了。为啥要点按中脘？因为中脘是肠胃的募穴，一般便秘跟肠胃的寒冷那个胃寒都有关系，在这个地方可以引热下行，使胃热起来。中脘点完了以后，我们再点按天枢。为啥点按天枢？刚才说了，天枢是大肠的募穴。另外以后呢，只要是大肠堵了，这个地方都有压疼。这个地方延按多长时间？也就是延按也是100次左右，100圈左右。刚才给大家鉴别诊断，大家还能记住吧？这个地方有压疼，是大肠堵了，所以大肠堵了以后有压疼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延按效果就特别明显。刚才说了是小肠堵了，有啥情况？也就是这个地方没有压疼，我3、5天不排便，肚子还不难受的感觉。不过它有一个症状，也就是放屁多，记住一点，小肠堵了，堵3天、堵5天，肚子不难受，还有放屁。另外还有一个便秘，叫啥便秘呢？我天天也排便，就是排便排的特别少，每天排那一点点，这个呢也叫便秘，这个呢也是小肠堵了。小肠堵了，一个是放屁多，一个是排便排的少。一个我天天排便排的特别少，吃的也不少，就是排便排的特别少。这并不是你的吸收好，而是小肠堵了，小肠没有热量，所以没有热源，小肠不蠕动，引起的便秘。好，现在我开始点外缘。为啥点外缘？外缘是小肠的募穴，也就是小肠开口的地方。如果小肠堵了，这个地方必须要点，也就是四肢3寸的位置。延按次数也是100次左右，100圈左右。刚才说了，
小肠堵了，小肠堵的症状我再重复一遍，主要的事情说3遍，也就是第一个，我3天5天甚至7天8天不排便，我肚里面没有肚胀肚疼的感觉，那个里就没有感觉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是放屁多，第3个也就是每天我解大便就是解大便解的特别少，这一般有3个症状就能鉴别出是小肠堵了。小肠堵一般都是哈尔实，无论是大肠堵或者小肠堵，它都是实症，一个哈尔实一个热实。小肠堵为啥3、5天不排便还不难受？也就是小肠不蠕动。小肠为啥不蠕动？也就是说小肠里头没有热源，热量不足，所以就不蠕动。所以热源是解决小肠便秘的主要原因，也就是主要方法。好，我们再点按乳酸磷。乳酸磷大家都知道啊，在外膝眼的下3寸，也就是4指的位置。也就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点按多少次？也是点按100次左右。聚餐磷点按以后，为啥要点聚餐磷？聚餐磷是胃经的一个大穴，便秘跟胃有主要关系，胃这个地方一点。再一个穴位特别重要，哪个地方？就叫做造海。造海在哪个位置？在内踝的下侧凹下一处，这个地方也叫一个，这个地方是专治便秘，效果特别好啊。有一个偏方，如果是在这里贴上一个胶布中间贴上一块生姜，就可以治便秘。如果轻微的便秘，这样调理就可以了。这个穴位特别重要，无论是湿秘，无论是热秘或者寒秘，在这个地方效果都特别的好啊。点按多少次？点按也就是100个来回左右，力度也就稍微有点酸胀，以患者能忍受的程度。好，现在再点最后一个穴位叫直沟。直沟穴在腕弓纹外侧3寸的位置，也就是这个地方。这个也是治便秘的一个要穴。点按也就是说100个来回左右，也就是以患者有酸胀感为准。好，这个便秘的全套手法都讲完了。不过呢，有特别严重顽固性便秘的，还要用头灸，也就是牛皮抚养液头灸。下面在小腹位置，刚才说了，尤其是无论是大肠便秘或者是小肠便秘，就是肠胃不蠕动了。肠胃不蠕动了以后，我给它加热，我给它透入深层加热，所以它就会增加肠胃的蠕动。所以上面我在小腹部位，下面我在骶骨部位，同时加热。你看一下这个牛皮抚养液，它是用石墨烯模块做的，石墨烯模块做的呢，它往下能穿透到皮肤3到5厘米，上边往下穿3到5厘米，下边往上穿3到5厘米，它是能与人体产生同频共振，所以整个盆腔内，也就是说没有它都能全部穿透完，所以对整个脏腑的蠕动效果特别好。再顽固的便秘或者是子宫肌瘤，一般子宫肌瘤40天就能把肌瘤消除掉。便秘问题一般15天左右，再严重的便秘都能解决掉。好，谢谢大家。